这一周呢，我们要从这个语义学的这个检验有效论证的方式呢，进行到用语法学的概念来谈论这个有效论证。好，好，那我们就开始。好，首先我来谈谈什么叫做语法蕴含关系。好，如果各位记得的话，我们在第六单元之前的所有的有效论证的这个检验方式呢，都是所谓的检验它的语义蕴含关系。哈，那我们从这周开始呢，我们就要进入到语法的蕴含关系的学习。好，那什么叫做这个语义蕴含关系呢？好，简单来讲是这样哈。我们之前所学到的争值表法，各位只要用到真假值来决定他们之间的蕴含关系的呢，这种关系我们把它称之为语义的蕴含关系 ，semantic 的 entailment relation， 基本上是跟语义有关系。那如果各位不陌生的话，应该还记得我们在数周之前，我们曾经说过，所谓的语义的意思呢，其实对语句来讲就是真假值。所以为什么争值表法所这个谈论的这个蕴含关系，我们把它称之为语义蕴含关系？意思就是说，因为它其实就是用语义学的概念来处理什么叫有效论证。那么我们给各位最初的定义，好，各位记得我们一开始在第二单元给各位的这个有效论证的定义，基本上也是一个语义学的一个定义的方式。好，各位如果不陌生，就记得我们说有效论证就是不可能出现前提皆真而结论为假。好，各位可以听得出来，这个定义里面出现了真跟假这样的真假值的字眼，所以它基本上就是一个语义蕴含关系的描述方式。好，那我们现在呢要来学习的呢是命题的语法蕴含关系。那语法蕴含关系是什么意思呢？好，我们来看一下，在语义蕴含关系里面，我们刚刚说过，我们其实关心的是它语句的真假值的问题嘛，就是说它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就不可能前提皆真而结论为假。好，那么我们在语法蕴含关系里面，我们关心的是指说我们要建立一个演算系统。那这个演算系统呢，是给我们一些演算的规则，我们能够根据这些演算的规则呢，一步一步的去把它证明出来，这个我们把它称之为语法的蕴含关系。好，也就是说我们其实不是只有关心它的真假值而已，我们要进一步去关心我怎么样去把它做一个证明。所以基本上各位只要想象一下，各位在做那个证明题的时候大概会有这样的想法。通常老师出题目的时候都会告诉你说，哦，我们有一些这个题目里面会给你一些前提，希望你证明出一个结论。好，事实上在你证明之前你就已经知道，老师给你的这个题目呢，前提应该都是真的。好，就假设这个前提都是真的，然后呢我就可以知道这个结论是真的。所以它的真假值关系你其实是不太会去怀疑它的。OK， 因为它其实你都知道，当这个题目里面给的前提都为真，结论其实就会为真。好，但是呢语法蕴含关系的要求会多一点点，它会多出什么呢？它会多出说你必须要给出一个证明。好，这个证明就是说你把这个前提利用他们之间的规则，好，一些规则呢一步一步的推算出来能不能得到结论。如果它可以一步一步推导得到结论的话，那我们就说它是一个有效论证，我可以用语法的演算系统的方式呢证明它是一个有效论证，而不仅仅是知道前提跟结论之间的真假值的关系而已。好，所以大概各位用这样的类比大概就知道这个语义蕴含关系跟语法蕴含关系的这个区分。那有很多的说法就是对于这个证明呢大部分会用证明来说明它，那有些呢会用证成的方式来说明它，用 justification 也可以。好，就是看你用在什么样的系统里面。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在这门课里面呢，我们会提到三种常常被提到的演算系统。这演算系统当然不止这些，只是说我们在这门课里面呢只提供给各位呢最简单最常被提到的一些演算系统来作为学习。那第一种呢是公理系统，叫 axiom system。那公理系统的源远流长啦，它几乎是从这个古希腊时代开始呢，就是以公理系统的方式来思考。意思就是说呢，我们可以借由某些公理推论出很多的定理。那各位对公理啊、定理啊这些词应该就经常的听到。事实上各位在很多的数学证明里面做的
工作就是在公理系统里面做证明。那其实推论定理的方式就是公理系统最基本的一个演算系统的想法。好，第二种呢是自然演绎法。那自然演绎法呢也是20世纪呢才开始盛行的方法。那自然演绎法呢是非常有趣的一个方法，它诉诸的是头脑里面的认为，一般认为说我们大家的演算规则应该都是一样的，我们大家对于很多的演算规则应该是不会去质疑它是否成立的。那我们用这些自然而然觉得成立的方法建立一个演算系统，然后再来做推论，这个通常我们叫做自然演绎法。最后呢第三个方法呢是所谓的增值数，也就是我们 table system。 那我们的 table system 呢基本上呢要做的事情是说跟前面两个方法不太一样，就说它的差别大概是这样子。证明的策略有这样的差别，这个证明策略呢在前面两种的证明策略呢是这个样子。我们看一下，如果我们从题目给定的前提开始，然后我们从它开始呢借由推论规则，我们刚刚讲过不管是公理法的这个推算或者推导，或者是这个自然演绎法的推导，基本上都是 follow 这样的方法，就是我从前提开始经由我们的推论规则一步一步的去得到结论。如果我们可以这样逐步的去得到结论的话呢，我们就说它是有效论证，对不对？好，我们可以证明它是有效论证。那增值数的方法呢不太一样，它是先假设前提跟结论的否定是一致的。好，这是什么意思呢？如果我假设前提跟结论的否定一致，意思就是说我其实是假设前提皆真跟结论的否定也可以同时为真，就是它的情况是前提皆真，而且跟结论的否定可以同时为真。换言之，这个意思就是前提皆真而结论为假，因为结论的否定为真，意思就是结论为假。好，所以如果我假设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说我先假设一个情况，我可以找到某个情况时的前提皆真，结论为假，那么我经过证明之后，经过证明之后，我发现说，这个如果是矛盾的，也就是说我不可能得到前提皆真，结论为假这样的一个结构的话，那么就表示它是一个有效论证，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前提会蕴含结论。OK， 好，所以呢，在方法上这两个方法很不一样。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语法蕴含关系的符号，这个符号跟之前的语义蕴含关系不一样。好，各位看到这个是 turnstile 的符号，它的这个横杠只有一杠，不像之前我们学这个语义蕴含关系的时候，我们叫 double turnstile， 因为它有两个横杠，对不对？好，意思是说呢，它这个其实是一个 turnstile 的符号来代表所谓的语法蕴含关系。好，那语法蕴含关系呢是这样，就是说如果我们用 phi 1到 phi n 作为前提，经过推论规则可以得到 psi 的话，我们就说 phi 1到 phi n 这个句子的集合会蕴含。那我们的记号呢会记成以下这样。好，各位可以看到前面就是 phi 1到 phi n 的语句集合，然后我们说它会蕴含 psi。 OK， 好，那到这里呢各位会觉得有一件事情其实可能会有一点点疑问了。好，那这个疑问大概是这样，就是说我们既然之前学了语义蕴含关系，现在又学了语法蕴含关系，那请问这两种蕴含关系到底是一样还是不一样？ OK， 好，这个其实是逻辑学家会去回答的问题，就是说语义蕴含关系跟语法蕴含关系之间到底有什么样的这个差别。那如果没有差别，我们为什么要分成两种？好，基本上呢大概是这样。好，我们先说明一下，我们在语义蕴含关系的建立的是所谓模型之间的关系，就是意思就是各位在第二单元学到的，就是语义的蕴含关系意味着它如果成立的话，不可能出现前提皆真而结论为假的情况。好，那如果是语法蕴含关系的话呢，表示说我有一个演算系统可以经由这样的证明，证明出它的这个前提呢会在语法关系上是蕴含结论的。好，换言之是这样，我们如果从定理的观点来想，好，各位可以用从比较简单从定理的观点来想，就是说如果一个定理成立，是表示这个定理一定是为真。好，我们一般讲定理成立是语法的描述方式，
好、哦，成立的意思就是说我可以有一个证明，证明出它是成立的。好，那是不是表示说，如果我可以有一个证明，在语法关系下证明这个定理成立的话，是不是就是蕴含你等于告诉我这个定理一定是为真的 ？OK， 好，反过来，一个定理为真，是不是一定可以找到一个证明来证明它？好、哦，好，那我们就只要思考说，很多的数学家，基本上。很多数学家一辈子其实就是为了证明一个定理。好，各位想想看，他为什么要去证明这个定理呢？他的想法大概是这样，他大概是想说，这个定理应该是真的，好，或者说这个定理，他觉得这个定理是成立的。他认为只要这个定理是真的，而且这个定理如果是成立的，我一定可以找到一个证明的方式来证明它成立。OK， 好。那我们来看，所以它之间有这样的关系，它有一个双向的关系。那这个双向关系这样，如果我们认为一个定理是可以有这个证明的话，就认为它一定是为真的。通常我们把这个方向呢称之为 soundness， OK， 就是说它其实是一个具有这样一个定理的，就是我们通常称之为妥当性定理，就是 soundness， OK， 就是soundness theorem， 意思就是说它其实是一个妥当性定理。当然这个我现在描述的都是后设定理，就是如果有证明，那么我们一定可以知道这个定理为真。反过来说，一个为真的定理一定可以有一个证明来证明它，这个我们称之为 completeness。如果拥有这个性质的逻辑系统，我们就说这个逻辑系统呢是一个完备的逻辑系统。OK， 好，那这个也是很多数学家或者逻辑学家心里面觉得说，哦，这个如果为真的话，那该有多好，对不对？因为只要这个定理为真，我就可以找到一个证明来证明它。如果呢有一个证明，我就可以确定这个定理为真。好，听起来这个非常的好。那么在我们这学期的学习里面，我们这个叫做 first order logic， 就是所谓的初阶逻辑。在初阶逻辑里面呢，这两个定理都成立。也就是说，你如果可以证明这个定理的话，那么表示这个定理一定为真。反过来说，你如果在我们的系统里面发现某个这个命题为真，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证明来证明它。这个呢，在我们这个系统里面呢 ，soundness 跟 completeness 都是成立的。好，但是呢，是不是所有系统都是这样？并不然哈。如果我们这个系统有点大，好，事实上，经过我们的证明，发现说，哦，其实呢，你只要大到包括这个数论在内，就 number theory 进来，你的这个系统只要大到不用很大，只要数论进来之后，你就会发现呢，事实上有些为真的语句呢，我们其实是证不出来的。这个呢，我们把它称之为 incompleteness， 就是所谓的不完备定理。那这个不完备定理呢，是这个有一个有名的数学家叫 Gödel 哈。那 Gödel 呢，在1931年的时候就已经证明出来了。所以事实上，并不是所有为真的定理，我们真的都可以找到证明。好，更不要说如果复杂到像我们的日常语言这么复杂的话，那根本就有太多哈，我们证明不出来的东西。那我可以举个例子让大家思考一下哈。比如说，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好，假设我有一句话是 S， 好，各位想想看，假设我有一句话是 S， 然后我告诉各位说 S 这句话呢是不可证的 ，OK， 好，它是 unprovable， 就是它是不可证的，好 ，S is unprovable，S 是不可证的，请问这句话是否为真？各位可以很简单的设想到，假设这句话为真，根据它的内容告诉你 S 就是不可证的嘛。哦，所以如果它是可证的，欸，那这句话到底真还假 ？OK，哦，好像我们可以证出一句假的，这个句子，这个听起来是很奇怪的，哦，所以事实上我们可以很容易在日常语言里面找到很多这样子的一个麻烦，就是说我们其实会有一些为真的句子，即使我们认为它为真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其实它不可能被证出来，哦，好，所以。像这样的句子其实很多啦齁，那对逻辑学家来讲，有些逻辑学家认为逻辑系统本身必须面对这个问题，就是如果日常语言就有这个问题，逻辑学家就要面对这个问题。好，但是呢，有些逻辑学家认为其实不用，我们其实只要让我们的这个系统小到某一个地步，
我们其实就不用面对这么复杂的问题，所以这个其实不同的逻辑学家会有不同的观点，不过基本上大概就是各位要记得语义蕴含关系跟语法蕴含关系在我们现在这个时候呢，其实在这个系统里面是soundness 跟 completeness 都成立，所以你不会觉得有任何问题。但是你若让系统大到超过数论的话，其实这个是大有问题的。